大家好，今天我给大家猜三个谜语。第一个谜语，看的是绿的，吃的是红的，吐出来的是黑的。你猜到了吗？是西瓜。第二个谜语，长长的身子，细细的肠子，帮你画图写字，高子变成矮子。你猜到了吗？这是铅笔。第三个谜语，一个娃娃又白又胖，坐在风里不怕冷，一见太阳汗直淌。你知道吗？是雪人。谢谢大家。